第四十二单元啊，承接上一个单元是对孙玉文哈、硕论的分析啊。那蔡英文指导的孙玉文硕士论文哈、他是从恩师那边学到了引用哈、Notes 哈、1984，就是他的文章里面呢也出现了 Notes 1984哈、就在他硕士论文的187页哈、187页的140哈、我们看一下那个。好，看一下他的那个画面哈，画面就是这个 notes 哈，啊这个 notes 呢我已经注明了哈，这个 notes 实际上是那个 Moray 哈 ，Moray 1984哈才对哈，那我现在就是要订正哈，订正这些错误哈，那我们把它那个我把文字哈放大一点哈，就是实际上呢要符合学术规范引用哈，要写哈 Moray 哈，这个 Moray 哈，虽然哈。这个期刊哈，就是这个他的这个期刊叫做那个 Washington and Lee 哈， Washington and Lee 就是反正就是这个 Lee 应该就是他有人哈捐这个期刊，所以他这个法学期刊哈又加上一个 Lee 哈。但这个期刊是建议哈引用这一篇文章的时候不需要表达作者哈，只要表达期刊，就是这个 Washington 法学的期刊哈。那这个期刊网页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网页在这边哈，他那个就是这个 notes 哈，这个 notes 就是孙玉文表那个引用的 the definition of competition 哈 ，and section 哈 A 哈 ，and Clayton 哈 ，Clayton 这个法案哈，那这边就是说那个期刊他这边就有写的哈，建议 recommended citation 哈，就直接你就是引用的时候就干嘛，不要有作者的名字哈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作者应该就是期刊的主编哈，期刊主编写的文章哈。可是既然哈那个他就是这个法学期刊，他就是说，如果说是期刊主编写的就一定刊登嘛哈。那所以可是他要那个避免那个被人家讲话哈，就是当然他低调一点呢，他就是说不会在文章一开始就写上自己的名字，而是那文章写完哈，这是文章的末尾哈，你就是沿着这个去 Google 就可以了，把这篇文章哈。的标题要打上去就可以 Google， 然后呢，它这一个期刊的话，它的文章是免费的哈，那你就可以看到这篇文章哈，这篇文章是在那个135页到153页哈，然后这个期刊名称就是这个啦哈，叫个 Washington and Lee 哈，那 Law Review 哈，就是表面上的名字就是说华盛顿和李哈法学评论哈，好，那我。再看那个下一页哈，来再看另外一个那个例子哈，这个例子呢就是蔡英文他引用，他有引用那个 Dale 哈，1981哈 ，Dale 1981，然后呢蔡英文的那个论文里面在373页第11项的书目也有 Notes 1978哈，我已经那个讲过了哈，像这个 Dale 他既然有引用 Dale 1981，应该1980啦，他写错了哈。既然他有引用 Dale 1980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别人的书是怎么引用的哈。引用的就是一样，就是这篇文章有没有？他就是 Dale 他的文章里面就很清楚的啊，就是把这篇文章的那个作者哈，就是那个 Philip Wharton 他就有写出来，因为这一篇呢也是那个期刊的 Notes 哈，评论评论的最末哈，大部分呢还是会。作者哈，他还是会把他名字写上去哈，所以呢，就是说法学期刊很多社论哈，就是 notes 啊 ，comment 啊，这是主编群写的哈，他没有经过繁复的审稿程序哦，然后就刊登了，所以呢，哈，他会不会这样太高调的把自己的名字就一开始就写在前面，而是低调的记在文中文。就是文章的角落哈，那蔡英文那个他的文章就是说他有什么里面有引用什么 comment 1971啊，或者说是什么哈 notes 啊，当然我也都已经写了，实际上呢啊这他引用的文章末尾都有注明作者，好像是这个是 West 跟那个 Wharton 哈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那个蔡英文哈，他有引用的另外一篇文章哈。这篇文章呢，他就是蔡英文这一次就是没有犯错，他没有写说这个作者是 recent decision 哈，啊，就是这个他写有这篇文章哈，这篇文章哈，他就是那个他写叫这个，当然他字又写错了，这个米其林哈，他加了一个一哈，他文章都拼错哈，像我们看一下这个哈，这个叫做法律与政策哈。
就是那个国际商业的法律与政策哈。这个期刊文章分类，第一类当然是最重要的哈，通常就是学术性的文章，叫做 article。article 的话呢，就写得很辛苦哈，所以作者呢哈，名字哈，不但放在文章的最前面哈，而且呢是放在那个期刊的封面也会写哈。像其他呢，就是比较像是社论性质的，好像这个就是 notes， 所以它文章分成几大类哈。第一类是 articles， 第二类是 notes， 好，第三类是 comments， 好，那如果蔡英文看到这些的话，全部就说哦，这作者是 notes， 好，这个是 comment， 好，因为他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说，哎，文章只有标题没有作者名字啊。那接下来第四类哈，一二三四，第四类叫做 recent decision， 好，就是 the Michelin decision， 好，然后那个是 a possible， 叭叭叭，啊，这个呢就是被蔡英文引用了哈。那我现在就举例哈，比如说如果说有些文章哈，它不会写作者名字哈，最典型的案例就是社论，譬如说如果说你觉得联合报那个2月29号的社论哈很有道理啊，你要引用它，你直接就写什么东西，联合报哈社论，好，联合报2020年2月29日社论，你不会把它写成说是社论2020年2月29。那这个传达资讯当然是越明确越好，你讲社论，社论到底是哪一家的社论，是自由时报还是联合报还是苹果日报啊？不知道，所以你当然是干嘛报，如果说是那个文章的作者没有提供的话，啊，你就是使用那个刊物，这是法律的那个 notes 还有 comment 哈。那现在我来看一下那个蔡英文博士论文的那个201页哈，201页，当然他所谓的博士论文都翻译成中文刊登哈，像这个是刊登在政大法学1986年6月哈，是33期，像他这一样哈，他就是在这边哈，他这一次就是写什么东西，请参阅哈，请参阅，他没有写 recent article 哈，那是因为他英文版的对不起，博士论文没犯错哈，就没犯错，所以他那个。中文这边也没犯错哈，至少没有犯半个错啦，实际上你还是应该要把它那个什么东西，把它的那个确切，你只要确实有去念这一篇文章哈，念到末尾哈，你就会看到那个作者的名字，你还是应该哈要把这篇文章的作者哈的名字写出来。那顺便讲一下哈，当然这个是逐字抄录啦，连顺序都一样，然后像这个91到91哈，然后这个95到95啊，这政大法学哈，然后当然有拼错字啊，像这 michelen 哈 l， 啊这边呢没有 i， 啊这边呢哈有 i， 可是多了一个 e， 实际上那个米其伦是 michelin 哈，当然你的博士论文错啊，这个政大那个法学评论哈，当然也是跟着哈拼错了哈。好，所以那个哈，那个我就准备要做那个结论哈，就是说孙玉文哈，他就是他的那个他的注释和参考文献中有很多的 comment notes 的学者哈，这当然就是蔡英文教的哈，啊，但幸好蔡英文的博士论文哈被那个孙玉文引用之后，从此就消失了哈，所以那个他在蔡英文指导的硕博士的论文里面，没有人引用过蔡英文的博士论文哈。那如果说呢他没有消失的话，现在国家图书馆哈，你去查一下哈，那个作者最多的就是 notes 跟 comment 哈。所以呢，以上就是解释了蔡英文过去30年哈将自己的博士论文隐姓埋名藏入地洞的原因哈。那当然最近终于哈出土重见天日了啦哈，所以我要帮他理清错误哈，那避免就是说在他博士论文重见天日之后哈，导致台大政大有没有他的博士硕士论文引用了一大堆文章哈，那个文章的作者是叫做 notes 与 comment 哈。